首先，大家看到这趟车次吉利吗？高518，我要发。然后再看到这个列车时速的时候，就足以证明本期运转绝对精彩。大家好，我是广局潮段，这里是在广州白云站。广州白云站自从去年开通以后，我今天也是第一次来这里坐车。既然是第一次来到这座号称是亚洲第一大的火车站，我们就先来全方位的参观一下这座车站。首先，我一进车站，给我的第一感觉就是雄伟气派。这里是在候车大厅的1层，这两旁的电梯是通往2层的。这个电梯也是够长的。刚上来2层，这对小情侣着实的在我面前撒了一把狗粮。先从这里过安检到候车大厅里面去。这里是2楼的候车大厅，我们现在看到客流是非常大的，人很多。这个站房的建筑风格看起来也是很漂亮的，采光性很好。我一进来给我一个很大的感受就是里面非常的凉快。这里有一个复兴号的建筑模型，也是供大家参观打卡留念的。我今天要乘坐的这趟车开始检票了。高518次停在19站台。今天的这列车是2组重连的，这一组是3150，这一组是3146。这是列车的水牌，高518，广州白云站到西安北站。我现在上车了，今天的客流量也是很大的，估计全部都会坐满了。女士们、先生们，欢迎乘坐中国铁路新安局集团有限公司动车组列车。列车前方停车站是郴州西站。伴随着西安铁路局的列车报站声，我们的列车从广州白云站发车了。我先来给大家介绍一下这趟车次的基本信息。这趟车是由广州白云到西安北的高518次，是由西安铁路局西安段担当的复兴号智能动车组 C2400BF-Z 重联型的，俗称龙凤呈祥。这趟车是西安铁路局的一趟标杆车，中途停站很少，速度也很快。这是列车的显示屏，欢迎乘坐本次列车，车次高518，区间广州白云站到西安北站，下一站郴州西站。现在列车是沿着京广高速铁路线的上行线运行。现在列车正在跨越广州北站，踩雷列车也是龙凤呈祥。由于今天的这个方向太阳光刚好直射过来，所以视频拍出来的时候有点反光。现在列车正在达速跨越的是清远站。我们现在看到列车的时速是347，基本上算是达速了。现在列车正在跨越的是英德西站，我们看到又踩了一列380B。现在列车的时速依然是347，速度很稳定。现在列车经过的这里已经进入了韶关市的地界了。现在列车正在达速跨越韶关站。现在列车的时速是345。现在列车跨越的是乐昌东站。我们现在看到列车的时速是337，稍微降了一点速。
现在我们看到列车开始减速了，前面马上要到达郴州西站。山水画卷，郴州相见，福地郴州欢迎您。列车到站了，我就先下车了。下车注意脚下安全啊！下车注意。刚下了站台，看到对面站台停了一列锐龙智行。郴州西站的站台规模不是很大，只有2台6线。最后我们还是一如既往的在站台上送别一下这趟车出站。我刚要下楼梯出站，看到对面站台又有一列 380B 兔子出站了。今天的这个视频就暂时先拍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喜欢的老铁们帮忙点点关注，点点赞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我们下一个作品更精彩，再见。